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言的房地产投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下这个入户门是怎么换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门呢，实际上是刚刚装上的一个门啊，就是里面还没有完全封死，所以借这个机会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门是怎么装的。那原来的这个门呢，我们放在室内。原来这个门其实状况还可以，但是样式比较老，再加上它之前这家应该是有狗吧，狗把那个门框什么的都咬坏了，所以我们就决定换一个门。那门呢，首先你要确定好尺寸，这个门是多大的。一般的入户门都是36寸的，有一些小点可能到32或者是30，这个你要确认一下。高度一般都是80的，这个是标准的。那通常这个门框的 framing 部分，像这些这个木头和这边这个木头之间的空隙通常会多一些。这个36的门，它的空隙可能是有38左右，那就大概留两寸以后，这样装的时候会更容易一些嘛，而且能保证这个门装的是水平的和垂直的，装的比较正。那剩下的缝隙呢，就用这些保温的发泡堵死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侧面的地方，实际上在装的时候装了一些这些楔板啊，就是把这个缝这个距离找一下，有的就通过这些楔板来调节这个门距离边框的这个距离啊。之后就是要把这些发泡再稍微修剪一下，弄平之后这个门边上再包上 trim， 就算完成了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加订阅。关注我们的频道，以后会跟大家分享更多的知识。